3种地雷食物，孩子会咳得更久。当孩子感冒、咳嗽的时候，有些的食物最好不要吃，吃了不只会咳不停，还可能痰变多，晚上睡得很不好。第一个，麻油料理，麻油偏燥热，孩子正在发炎、咳嗽的时候，就像火上加油，吃了会更刺激。第二个，寒性的水果，像西瓜、奇异果、火龙果，看起来很清爽，小朋友感冒的时候吃了反而寒气卡住，咳嗽咳更久。第三个，乳制品加甜食，类食品很容易生痰，造成鼻塞、喉咙不舒服，尤其晚上吃的时候，有些小朋友会咳整夜哦，爸妈更痛苦。选对是帮忙，选错是刺激。这支影片先收藏起来，转发给你另一半，跟你身边的朋友。